321号，奈飞的电视剧《Three Body Problem》的第一季上映了，这使得《三体》再次成为舆论的热点。到目前，我还没时间去仔细看这部电视剧，只是下载了的，留着有时间再看。不过我记得，在我第一次看《三体》小说的时候，我还在想，小说里的三体第一舰队的飞行速度能达到光速的 1%， 而假如按照人类以目前公制推进的火箭来看，想实现这个目标真的是太难了。大家好，这里是土拨鼠杂技，今天我就来和大家聊聊用现在的航天器的推进模式想达到光速的 1% 有多难。不过在开始这个话题之前，我必须从一个航天器最常使用的方程谈起，这就是著名的齐奥尔科夫斯基火箭方程。康斯坦丁·齐奥尔科夫斯基是俄罗斯和前苏联的火箭专家和宇航先驱，生于1857年9月17日，于1935年9月19日逝世，享年78岁。他是最早科学的研究宇宙航行和火箭推动力的人，在这些方面提出了许多有用的理论。直到现在，他的很多理论依然指导着我们进行火箭和航天器的设计工作，所以他被认为是人类的宇宙航行之父。同时，他也是第一位提出太空电梯理论的人。未来，太空电梯很可能就是地球与近地轨道之间最好的交通工具。1903年，齐奥尔科夫斯基出版了他最著名的著作《利用反作用力设施探索宇宙空间》，这是第一部从理论上论证火箭作用的书。在这部书里，他提出了著名的齐奥尔科夫斯基火箭方程，并计算出进入地球轨道的速度大约是8公里每秒。他还第一次提出利用液氢和液氧做燃料的多级火箭可以达到这个速度。此前人们还以为可以采用发射炮弹的方式来发射航天器。法国著名的科幻作家儒勒·凡尔纳的科幻小说《从地球到月球》就是根据这个设想写的。齐奥尔科夫斯基的火箭理论使人们第一次认识到不可能用发射炮弹的方式来发射航天器，航天器必须依靠自己的推力在太空中旅行。齐奥尔科夫斯基火箭方程的核心内容是，在不考虑空气动力和地球引力的理想情况下，基于动量守恒原理，任何通过消耗自身质量反向推进的系统可以获得加速度并产生速度增量，而速度的增量和消耗的自身质量遵循屏幕上所显示的这个公式，也就是 delta V 等于 VE 乘以 ln 的 M0 除以 M1。 在公式中， delta V 表示速度的增量，也就是火箭在发动机关机后火箭飞行速度相对于火箭发动机开机前速度的增加量。就比如我们知道入轨的速度是 7.9 公里每秒，而对于单级入轨的火箭而言，速度增量就是 7.9 公里每秒。VE 则表示燃气相对于火箭的排出速度，这个速度与燃料的种类以及发动机的设计有关，越大越好。一般而言，发动机的工作温度越高，燃气的压力越大，燃气的排出速度就越高。在常见的化学火箭中，液氢液氧发动机的排气速度是最高的，能达到 4.5 公里每秒，而 M0 和 MK 则分别表示发动机工作开始的时候和结束的时候的火箭质量。通过这个公式，我们就可以近似的估算出为了达到预定的速度，火箭需要消耗的推进剂的数量。在这儿呢，我要强调一下，这个方程仅适用于像火箭这样由自己携带全部推进剂和燃料的系统，而像飞机那样只携带燃料和部分推进剂的系统是不适用于这个方程的。其实飞机的推进剂不仅包括了自己携带的航空煤油，还包括了空气中的氧气。现在我们就来计算一下，假如我们想将飞船加速到光速的 1%，以这个速度飞往三体星，这其实就是比邻星，在接近三体星的时候再进行减速，以便对三体星展开考察。这趟旅程需要消耗多少推进剂？在开始计算之前，我们先简单的做一个过程的规划。
从地球到三体星的距离大约是 4.2 光年，在这段行程中会包括加速、定速巡航和减速三个阶段。我们将用 4.2 光年路程的四分之一用来加速，二分之一用来进行定速航行，最后的四分之一用来减速，这样全程大约需要525年。为了计算简单，我们将过程再做一次简化，使用单级加速和单级减速，也就是用一级火箭来实现从0到 1% 光速的加速，这大约是3000公里每秒的速度增量。再用另一级火箭来实现从3000公里每秒到0的减速。在这儿我就不拿化学火箭来算了，这主要是因为假如我们按照现在化学火箭的排气速度，就算把全太阳系的质量都作为推进剂也是不够用的。有朋友可能会问，用核热推进可以吗？其实核热推进也是远远不够的，受限于材料的问题，我们现在的推力室只能承受大约4500开的温度，这只能使排气速度达到大约10公里每秒，用这个排气速度来进行恒星际的旅行还是差得太远。那么核电推进可以吗？事实上，核电推进从理论上讲是有可能将飞船的速度加速到光速的 1% 的，但在实际的工程上差距还是非常遥远。虽然现在世界上最大的粒子加速器欧洲原子能研究中心的 LHC 已经能够把质子加速到非常接近于光速，但他们一次只能加速数量极少的质子，不能同时加速数量巨大的质子。在工程上，粒子加速在航天推进上的应用其实就是离子推进器，而离子推进器通常只能将粒子加速到大约20到50公里每秒。如果我们想用50公里每秒的排气速度将飞船的速度从光速的 1% 减少到0，即使飞船的质量只有一吨，大约也需要20000个地球质量的推进剂才够用，就更不要谈加速了。要把这20000个地球质量的航天器从零加速到光速的 1%， 还是全太阳系质量的推进器都不够用。所以如果我们想用核电推进的方式以 1% 的光速去趟三体星，我们就必须提高核电推进的排气速度。那么核电推进的排气速度还有可能再提高吗？答案是可能的，刚才已经说过了，粒子加速器就可以，但粒子加速器只是实验室设备，难以实现工程化，这其实是受到了规模化和能量消耗的限制。如果我们想大规模的将粒子加速到极高的速度，就需要消耗大量的能量，同时我们还需要建设规模更大的加速器。但是如果可控核聚变实现了的话，能量的问题就有可能得到解决，而常温超导如果也能实现，加速器的规模就会得到极大幅度的减小，在这种情况下就有可能在工程上将大量粒子加速到1000公里每秒。如果以这个排气速度来推动飞船进行恒星际航行，我们就有可能让飞船以 1% 的光速前往三体星了。好了，前面做了这么多铺垫，现在我们就来正式估算一下，以1000公里每秒的排气速度，用大约525年的时间将飞船送往三体星，大约需要消耗多少推进剂？我们先假设最后到达三体星时，飞船的质量是100吨，这包括了飞船的结构质量、核聚变反应堆的质量、制动发动机的质量以及探测设备的质量。然后我们再假设飞船减速用的推进剂柱箱的质量是10吨，根据火箭方程，飞船以 1% 光速减速的过程所消耗的推进剂大约需要2200吨，所以在飞船加速结束的时候，飞船的质量就大约是2310吨。而要将这2310吨的飞船从零加速到光速的 1%， 大约需要消耗46400吨的推进剂。最后的结果就是我们需要发射一个起飞质量大约是50000吨的飞船，用大约525年的时间，最后将一艘100吨的探测飞船才能送到三体星。这还是在许多科技都取得重大突破的基础上。当然，为了计算方便，我设想还只是简单的单级减速和单级加速。如果采用多级的方案，
还能减少一部分推进剂的消耗，但是怎么说，所需的推进剂的数量级是不会发生变化的。也就是说，不管怎么说，也需要半吨级的起飞质量才能够将100吨的飞船送往三体星。听到这儿，是不是很多朋友都觉得要放弃了？其实到这儿，您就应该能够理解为什么在小说《三体》中，张北海宁可犯罪也要暗杀那些支持公制推进的科学家了。公制推进实在是难以胜任恒星际的航行任务啊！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谢谢您的观看。不知道您是否同意我的观点，欢迎您给我留言，说出您的想法。另外也请您订阅我的频道，打开小铃铛，这样您就能收到我节目更新的通知。同时也欢迎您转发、评论、点赞。咱们下期节目再见。